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九点，现在在一个林区里边，我现在呢也是在一个景区里边。这一次魔力出来，一直也没有找个地方好好静下心来休息个两三天，小小的调整一下。这一次在这个地儿开房间开了三四天，我现在待的这个地方是黄金古镇，也是当时为慈禧太后采金的一个地方。上个视频带大家去看了一看最古老的一种采金方式。第二个让我令我感兴趣呢，就是这里有一个慈禧行宫，应该就在这周边。昨天听当地人说了说，今天呢想去看一看那个慈禧行宫。在这个景区里边，在下边还有两三个博物馆，他们说很值得下去看一下。我待会儿呢下去，咱下去逛一逛，有几个博物馆。昨天为了拿东西方便，所以把摩托车也开到了门口。这个是直接能骑到门口，也比较方便一点。溜达溜达，对面黑龙江那边俄罗斯。这儿有一个北方性文化博物馆。北方庆文化博物馆，我进去看一下。我去！朋友们，这里边你们不能看啊，这里边没法就是在视频里边展示。哦，它不是北方性文化博物馆，这个是北方性文化博物馆。OK，我刚进去溜达了一圈，没法播放的这里边的东西，还挺神奇的。这个景区也有小吃街，还有住宿的这些木屋。刚才咱们路过的有一个北方性文化博物馆。不能让大家看，那个发到平台上也播放不出去。看我后边有一个赌局烟馆浏览馆，这个也挺有意思。这些浏览馆，这个景区里边的浏览馆和博物馆都比较特殊啊。烟馆赌局浏览馆，大家见过没？哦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这里边都是一些旧社会中国的一些烟馆的一些介绍。清朝时期，看这个，我就不给大家念了啊，我就不给大家念了。烟刀，这是烟缸。老的一些烟缸，这是烟袋，老的烟袋，这是啥？烟膏盒，清代的铜锅与铜铲，炒鸦片用的。妈呀，这个展览馆记录的都是一些当时旧社会，啊，清朝时期、晚清时期。的一些烟馆的一些介绍。哦，这是一个二楼，刚才让大家看那个烟馆展览是在一楼，现在是在二楼。二楼是一个赌的一个展览，赌博的起源。这里边摆放的也有一些，看到没？六国棋。赌具吧，属于是，啊，放的也有一些赌具，作为一种展览。多米诺牌，这叫啥？筹码。我出来之后，我才明白，我在这个景区里边看到了有三处博物馆、展览馆这三个地方，我才明白是个什么意思啊。其实它还是跟这个黄，离这个彩金、黄金脱不了关系。因为这个地方最开始的时候是一个能够采取黄金的一个地方，
既然能够在这儿能够采到黄金，这里呢，当时也是比较繁华的一个小镇，能够采到黄金，大家都有钱呢，所以呢就离不开，所以才出现了之前我看到那个青楼女子的一些介绍，还有这边赌局、烟局的一些介绍。哦，这就合情合理的，明白啥意思了。哦，就这儿，就这儿，对对对，就这儿。就这儿，就这儿。我一直想看的慈禧的行宫就是这个地方，我非常确定就是这个地方。玉兰宫，为什么敢这样说呢？因为慈禧的乳名也叫做玉兰，知道吧？慈禧的乳名是兰花的那个兰，玉兰。这个宫玉行宫的名字呢，叫做玉兰宫。它那个兰取了的，取了慈禧乳名的谐音，所以这个叫做玉兰宫。咱们走上去看一看啊。现在这个行宫没有人打理。没有人管，因为它在一个深山里边，一个半山腰，里边也是杂草丛生的。这个行宫中间是正殿、正宫，两侧大概有十几个房子吧，有十几个房屋吧。门是锁着的，只能透过这个窗户往里看。妈呀！大通炕，大炕，难道慈禧来这儿住的都是大炕吗？慈禧在这行宫里边住的都是这种大炕吗？大通炕。现在慈禧这个行宫呢，从那边我一直转到了这头，两边各有房间，中间是个正宫殿，大概一共有20几个房间，但这些房间现在都是空的，可能是后期有人在这里进行了一些改造，房间里边可能是有好几代人在这里边都居住过了，所以房间里边呢现在是什么也没有，只能看一个外观。在太平宫这个地方，当时呢也是以采金为主，我刚刚带大家看到那些。赌博，还有大烟，还有那个性文化，就是因为这个采金。当时这有一个很大的采金的场地，很多人在这儿采金，在这儿也发财也致富。就因为慈禧的一个采胭脂的费用，一个太平宫里边采金所有的支出都给了慈禧，所以这个地方呢之前也叫做胭脂沟。啊，能想象到当时慈禧生活过得有多么的奢靡啊！